邵东多花泡泡碗，买着不样的大样带，你们想到了怎么子的？今天我们来到邵东百万几个小区真顺利啊！你看不咋样带，整个是蛮舒适蛮巴适啊。现在主播在30了，不管看个样带，可以在屋里喝茶呀、看书啊、小孩子玩乐啊、晒衣服啊，非常棒。然后但是看哈，我不知道业主呢，在不咋肯定不在地方，他没有做那种传统的推拉窗，他直接用一整块玻璃做到封窗，是不是觉得有点通透性很浪漫？瞬间啊就觉得不大，哎，装修档次呀就更一大档次了，对不对？来，布一套我们快要装修好了，我们来给大家看一下效果。然后你们点击关注，后期布一套装完之后，我来直播吧来看。布一套现在正在进入安装中哈，现场有那么一丢丢的乱啊，到时候节目的话拍到全景视频吧，你看。布一套很好看啊，然后它是做个是现代轻奢风格，楼梯在屋里呢，不咋当个楼梯啊，内部的占道，看嘛，所以一个设计是非常重要的啊，是不是啊？对，整个家里呢通透又明亮。布一套全屋定制欧派样板间呢，马上就要装好了，到时候全程直播拍到全景视频帮你们看。